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今天早上啊，越共主席苏宁在9:25抵达了中国的广州，将会见习近平。但截至我拍影片之时，没有任何的新闻媒体或是官方给出到底在哪一天见的习近平，是今天晚上、明天上午、明天下午，还是离开20号的当天上午？没有。那其实这就蛮诡异的，通常一定都会给，虽然他现在还没有给是什么时间，但最合理的推测啊，应该是明天上午或是下午。那我们明天就可以知道习近平会见苏宁的时候是不是以直播的形式，还是用录播的模式呢？如果是录播的模式，那估计辟谣的效果又不大，肯定又会被说是替身或是身体为恙，身体越来越糟了，所以用录播的方式，不敢在会面初期握手接机的时候以直播的方式，对吧？如果用直播的方式，你可能身体有什么为恙啊、你这个替身扩张会更多。所以啊，如果习近平明天是以直播的方式的话，我觉得辟谣效果会更大。而我今天又看到几条非常有意思的传言啊，像是有人传什么呢？8月16号晚上啊，中南海发生大规模枪战。这个大规模枪战是怎样？有机关枪在扫射那种吗？那从8月16号至今啊，天安门周边不仅聚集了大量的武警之外，还派出了一堆救护车待命。还有封了一些路，对吧？那在8月18号的时候呢，北京当局也关停了 S2 怀柔至密云线还有通密线的铁轨。但是这几条区域路线啊，距离北京市中心，尤其是你们耳传的中南海枪战的那个距离实在太远了，是属于北京北边的郊区。于是啊，我去中国百度搜了一下封闭铁路的原因啊，那发现昨天一些中国的媒体宣布，因为下雨造成内涝，所以避免这个危险呐，暂时关闭一天的铁路。但我点进去发现，此页面不存在，所以我也不知道贵国在干什么了。好，但总的来说，这次北戴河会议确实给习近平造成了部分权力被挑战。但这个习近平权力被瓜分，它的比重是多少？你说100%绝对不可能，50%，maybe 个人觉得最合理的可能是习近平的权力被刮掉了10%到20%之间，但我认为啊，不至于在中南海直接枪战了。你们听过枪声吧？每个小粉不是都当过兵吗？打过吧？你应该知道这个枪声啊，机关枪掏出来啊，扫射啊，火箭筒轰下去，应该不为过吧？就算没有火箭筒这个机关枪，甚至一堆手枪在那边打来打去，这个声响都是非常大。那在周边的民众是不是都耳聋了？而且如果这样大规模的枪战在北京周边的，比如说美国大使馆，所有外国使馆都会有消息知道，但没有。那还有一个更劲爆的传言，我们带大家来看这些截图。他们就提到，这次北戴河会议中，习近平权力被削弱，被党内同志、被元老联合逼宫。在上次的北戴河会议，习近平已经被元老们理性和平的委婉的跟他讲国家政策应该怎么走，但习近平去年呢，表面上答应，但是还是继续的倒行逆施。那这一次的北戴河会议呢，这些元老就用稍微更强硬的态度逼习近平啊要遵守他们给的意见。那就列出了这8条，我帮大家整理一下。第一条就是，习近平在党和国家的重大决策上过于强调核心威权，错误严重，在政治上、经济上、外交与军事上都给党与国家带来灾难性的影响，所以啊，要做出深刻的检讨啊。那第二点就是，中央大方向政策与决策不得再由一个人，尤其是你习近平说了算，不得宣传个人崇拜，领导人非工作性质的图书啊，不能再出版刊报，也不能宣传与工作无关的事迹。那这个也很强调是在说这个习近平语录之类的东西哈。我们更应该强调的是集体领导制度，而不是个人领导。党和国家的重大决策要有前期研讨，要征询老同志或是元老，甚至一般广大民众的意见。第三，强调党政分离，党中央负责的重大决策与方针，国务院相对的要独立处理国家的政务事务，党中央不得事事干预国务院的行政内容。像是第三点啊，这个就是相对而言的嘛，因为不可能党不干预国家政策，因为在中共的体制之下，所有的党都凌驾于行政机关上，不然为什么会有党委书记，为什么会有省委书记，为什么有市委书记，这些都是凌驾于市长、省长之上，对吧？那为什么又有这个军委主席，他是凌驾于国防部长，凌驾于解放军之上的？所以这个可能就是相对而言，你不要像习近平这样可能100%的干涉，
对吧？那你可能回到 50% 的干涉而已。除非中共这个体制垮台或是转型成为民主国家，才有可能党务跟政务是分离的。那第四，不支持俄罗斯侵略乌克兰，不支持中东恐怖主义势力，并且修复改善与美国以及西方的关系。那这个就有意思了，前几个月啊，俄罗斯银行因为被欧美抵制嘛，所以他需要透过中国的银行啊去帮他分散压力，弄中国的银行当作一个出口。那现在一些媒体也指出啊，中国很多银行拒绝了俄罗斯这次的要求，而且在这次北戴河会议结束之前啊，中国媒体都是宣扬什么呢？俄罗斯怎么样打赢乌克兰啊，多久内一定会收复乌克兰啊，是吧？甚至在乌克兰反攻俄罗斯境内，中国的央视以及中国外交部还谴责乌克兰在制造对立，是吧？那到现在啊，这些节目啊，这些评论通通都没了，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可能有一点或多或少有一点准确性啊。第五，尊重香港自治权，维持台海和平，不激化与台湾甚至南海周边国家的矛盾冲突。那这一点是我觉得最可怕的绥靖政策。如果中共在十年磨一剑，二十年磨一剑，走司马懿路线，再次取得欧美的信任，等到一切表面都可以很和平的时候，突然来个武统，杀的欧美西方国家，甚至我们台湾这些，因为其实我们台湾人心态就是这样，好，你对我好了一阵子，我就忘记前面的啊，你对我的文攻武吓，我就忘记你的真实目的，其实是想要打我，想要收复台湾，那我们就会跟你更自然的亲近，这个时候你一下令武统，哇，全部死光光，我们全部杀得措手不及，所以这是最可怕的。除非我说的这个前提嘛，中华人民共和国跟台湾或是中华民国互相承认，对吧 ？OK， 台湾就是你中华民国的啊，不管你要叫什么名字 ，OK， 大陆就是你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我们互派大使嘛，但不可能。第六，发展经济特别民营企业为中心工作，保障民生不得暴力维稳，保证信访渠道通畅无阻。打击黑恶势力，保持社会稳定。第七，培养干部梯队，特别是对党和国家接班人的培育养练。党和政府用人的原则啊，要五湖四海，不得以个人中心任人唯亲，形成帮派。像这一点我就觉得不可能啦，因为任何不管是不是习近平派系的都是自成一派，所以这一点呢不太可能会实现。好，那些元老他们自己也是一个派系的，对吧？第八，政治体制改革要提上议事日程，提高基础民主，党内民主要用制度保障民主程序。中国共产党人啊，我们要搞真民主，否则就是背叛人民，忘记初心，必然被中国人民抛弃跟推翻。这个啊，第八点我觉得就真假参半了哈。上面因为其实中国共产党也一直觉得自己很民主，强调自己是很民主的，但是这个就是形式主义上的民主。比如我之前讲过嘛，中国也有八个民主政党在野，永久在野的，除非你改掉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说这八个中国的在野党他是可以竞选中国国家主席的，甚至你要把军队给国家化，废除军委主席，不然这一切的民主都是假民主。我们注意到还有一个附加条件是，北戴河会议形成的制度一年召开一次，退休的国家级领导人以及现任中央常委参加，主要职责是对现在中央工作进行监督，对重大错误进行问责，避免造成无可挽回的重大错误，要责罚现任的领导人，要求其改进改正，如果不行的话，请你引咎辞职。那参会的人员呢，包括退休或在任的正国级中央领导、民主派第一领导人列席，彭作为中央应急领导小组组长，所以啊，邓家与江家、毛家分别都有。那这个所谓的附加条件，它本就应该是北戴河会议的传统，那他又把这个列为新的，那就无非两个嘛，你就是骗比较不知道的人，他规矩本来大致上就是这样啊。第二点就是习近平上台之后把原本应该遵循的北戴河会议的传统给改掉，所以他们现在要习近平遵守这样的传统。那其实就跟前面有点矛盾，就是各方派系不得养自己人，对吧？我们不能唯亲适用，但是他们又列啊江派、毛派、邓家，所以以上这八点究竟到底是不是真的？当然，目前的我认为传言的机会啊是大一些的。或许啊，我们等到八月底，甚至是十月要召开的两会前后啊，看一下究竟截图中说的这八条会中几条。如果方向跟政策中了2-3条啊，
那我认为确实这个流出的截图内容啊就是真的，确实习近平的权力遇到了逼宫的挑战，被分删掉的部分。假设今天这些传出来的这八条都是真的，一直到距离正式发布官方文件还存在一段时间，对吧？那这段时间中可能又修改掉了几条，或是一些内容又改掉啊，用字遣词不同了，这其实非常的正常。不是说每一条都要中它才是真实的啊，你中了六条，你有两条没中，所以你是假的。所以我说了，中到两三条的话，基本上这次流出来的都是属实的。但如果没有，就是纯纯的谣言，就是纯纯的中南海听床师又在意淫了。当然不可否认，一些放出这些假消息的这八条哈，是中共党内斗争的一环，是认知作战的一环。你也知道中共就是靠认知作战起家的，去靠这个斗争的嘛。你靠这个鼓舞人心啊，你只要鼓动的越多，鼓动的够多了，那谣言就会付出行动，就会变成现实。人们就会觉得，哎，习近平确实权力被架空，被打倒了，那我地方政府是不是可以联合起来去挑战他？比如说这个文章说张幼侠要号召了，比如说这个反习派要号召，哎，那我响应啊，大家都响应，那就变成现实了，对吧？所以我认为这个是中共党内斗争流出的谣言啊，比较有可能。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吧？下期见，拜。